对，然后我以前喜欢长得好看的，可是这个是我承认我是有点外貌协会，但我真的没有喜欢有钱的。对，因为我多高算高，175以上，因为我150，我也是为了我的小孩优生学。其实我所有的一切都是为了我的未来，后代。现在就很有母爱，我就是很有母爱，所以我对于男朋友也是一样。